我操！别怕，有点痛。我一差一点，我操，可惜躲不掉了，我一差一点，怎么说，兄弟？你看到了，这不等六级吗？等个六级。打个六级，哎呀，为什么不坐起来？飞兹，他一下，我操，嗯，落地死的就是他了，哎，空中给我烫死了，好可惜。难度有点高，这难度有点高。没杀的 AD， 等于没大了。天涯那好像有点无敌，4-0开局。能换个 ADC 就好了呀。我要给他们演示一下什么叫大招。我得去看一下，发现爪子了吗？哎，我一闪空了，兄弟，我没看错的话，为什么？这也可以啊，
这你应该操作不了，他空大了，我操，他没退好，反杀，我操，天啊，那这波平安都直接死了，他为什么要E一下呢，兄弟？ 他一下反而吃弄手这边先 Q 了，大爷大通了，六十五十步下。小鱼人不能一闪，不然活的肯定死了，这很难受呀。 我忘了，这活的怎么活呀？我这波真的是Qiyana太菜了，这波我操，他这个大也能空，他这个大空了，空了就算了，说实话也能杀六手，他平A就一个平A就杀掉了，他非要E，一个平A就杀掉了，非要E过去吃他外金Q。 我去了，没我的份了。去了，没我的份了。没大吧？ 这把小月有点针对我，老是来抓我，我被你磨刀了，给我吗？ 老鼠打得好这么快，你。
先撤吧，该走了，该走了，兄弟。我们来人了，快，我们走。现在应该可以随便杀，我有个沙漏，一个喵表，他引爆刀没事。套路没开出来，我操！不错，怎么跑了，小猫？我还以为你很强呢。老鼠 A 兵了，
完了，没大招了。可以打过吗？还个猴子，我 nice。可以打的兄弟，很快的，很快的，是吗？打一下吧，提速提速，跟诺手奶一口。这海妖挺快的，我们走。去了，有点快，撤过去。没蓝了，就和游泳一样。接，这把打得不好，说实话，下把试一下。